我们来看一下物理必修一第3章第4节，什么是共点力？就是所有力都作用在一个点上。所有力不止所有力都作用在一个点上，或者是它力的方向的延长线也交于一个点上。比方说这个力作用在这儿，这个力作用在这儿，但它俩延长线也交于一点。延长线力的作用线相交于一点，你这个也可以。这就是这两个合力等于它一个这一个合力等于它两个分力的合力的效果是一样的，就这意思。什么是合力分力？合力就是几个力的作用效果等于一个力的作用效果，分力就是一个力的作用效果可以分成几个力的作用效果。合力效果一个力的效果等于几个力，分力就是几个力的效果等于合力的效果，就是分力。力的合成是什么？力的合成就是把分力合成一个力，力的分解就是把一个合力分解成就是几个力的共同效果，求几个力合成的效果，求一个力的分力的效果。探究二力，这个图怎么研究啊？就是把它这个绳用两个力拉到一样长度，把一个绳用一个力拉到一样长度，这样产生拉力是一样的，所以它俩分力效果和一个合力的效果是一样的。两个分力的有向线段和它们合力的线段关系，就是比方说两个分力的关系，就是它们这个合力能和它组成是一个平行四边形，然后你发现把这个力平行到这边来，它们正好这样式的，叫平行四边形定则。两个合力有相段当做平行四边形，然后这个合力就是有相段就是这个平行四边形的对角线，然后找一个合力怎么找？就按平行四边形定则。你看这个两个分力，不管是怎么样，你给它构成一个平行四边形，然后它这个合力就是这个平行四边形的对角线。你看这样式的，就这样式的就可以了，就是平行四边形定则，合力对角线，分力就是平行四边形。多个力怎么找？多个力就比方说好几个力，先把它的那个合力找出来，平行四边形，然后再把这个合力和这个分力做平行四边形，然后就给它找出来了。就是你要再多，就一点点来，一点来，就能做出来。然后32的力向右，还受到一个向大小数值向上，然后作图，你把这俩做一个平行四边形，这是个矩形，然后这样式的。然后你通过这个做那个图，就是1厘米等于10N，然后这块再做出来，完了再一量这个，这个就能求出来这个的线段距离，然后再乘以这个单位的长度，就是它这个，然后那个角度就用量角器量，这力的合成分解为什么可以用平行四边形定呢？就是你可以把它当成有限线段，它做完平行四边形之后，你发现了把这个力它俩平行挪到这儿来，然后这个和这个，你发现它俩就跟位移一样，它俩移动的距离是一样的，到这儿产生效果不就是一样的？就是标量只有大小没有方向，矢量有大小有方向，位移、速度、加速度都有大小有方向，这样录成供电流，只有大小没有方向。两个力，一个是10，一个是2，它们合力有可能是50，就是最大就是两个加在一起等于12。它们两个在一个方向上，这是一个10，再加一个2，12，都是往这边就12。最小就是一个力往这边，一个力跟它在一条直线上，在相反方向，10减去2等于8，所以最大就8到12，所以只能这个是这俩就是最大值就是最小值8，最大值12。然后它们合力为0，其中一个向东是6，然后改为完了向东它俩合力是0，那另一个肯定向西也是6，然后改成向南了，向南也是6，然后呢他们就这样式的，那他们俩合力就这是一个矩形，然后6贝的根号2就是8.4，对，差不多8.4、8.5这样，对，就绕一下，然后乘30度，俩是30度，一个是90，一个120，如果两大小方加角变150，150这样的。
2个力的大小方向，然后你就给它做成平行四边形，然后就画出来力的那个图，然后每段是多少，然后给它量出来这个线段多少，完再乘以那个单位的长度，然后再量一下这个对角线和它这个角，然后就说这个力的方向是与这个第一条力的夹角是多少就可以了。你这个要做出来这个，然后你量一下长度，每段然后乘以它，然后就是量夹角，就是以它的夹角是多少，就是它的方向。然后速度向下180，能力在水平上240，另一个力，它是在对角线，完这构成一个平行四边形。另一个力就这样式的，你发现这是直角，然后这个直接给平移到我这边来，就240的平方加上180的平方，然后就得出来这个，然后再根据角你量一下或者测一下这个角，知道了。它是用的这个是三角函数，然后240平方这不就是300，然后2个力夹角，这个 F1、F2或者这样式的 F1、F2，它们合力总比任何大。那刚才说了，就是如果它是这样式的力，它就它不是比每个都大，因为你看这 F1减去 F2才等于合力，它就比较小，所以是错的。第一个错，然后大小不变，它越小，对，这个越小，你看它夹角越小，它就越接近这个在一条线上，它就越来越大。夹角不变，假如说夹角不变，F1不变，F2增大，它合力一定增大。如果是这样式的，就是 F1假如10，那 F2是2，然后它本来合力是8，那这个增大变成3了，它合力就变成7了，所以一定增大也是错的，就是1是对的，2是对的，1、3是错的。呃，第一个错，第二对，第三个错，然后这个15，然后它像这45是这样式的，它与水平交是45，然后100向上拉，然后我们就，然后它要看的是沿这个斜面平行做那个直角多少线，这两个分出来的力是多少，就垂直于斜面和平行于斜面，然后你把这个这样式的。这样，然后这是15，把它做平行线，这15对吧？然后你发现，假如是这个木块在这儿，这是15啊，然后这个平行它，呃，等会儿这样式的，这个是15对吧？然后它这个力和这块儿，等会儿，哎，做一个这个平行线，这个平行线平行，等会儿这画乱了，对，先做这个平行于地面的这个线，这也15，这也15，对吧？这15，然后完了做这条线，就是平行于这个斜面的，然后这样平行，完发现这个角是15，然后这个力和这个平行的这个，就这个平行于地面的线45，所以就45减15就等于30，30就是这个力和这个平行于斜面这个力的角度30，然后就发现它就是这样的，咱们给它画简单一下，这是平行斜面，这个是100，然后这是30度，然后这就是90度，这是60度，这是斜边，然后就用三角形函数啊，三角什么玩意儿，那就给它给100，完了求出来这个力和这个力就俩求出来了，因为他说的这样式的，你看他把它沿着垂直于斜面平行斜面，你看这30度是这样求出来的，你就是得导一下做平行线，作为这个平行线，然后再做这个平行线，这个平行线完了就能求出来这个平行线，然后它这个角又能卷这个，完了再用那个就做出来了。这个其实也差不多，嗯，这个也是，你看先做这个，这是就等于它，然后再做这个，呃，哎，就这个，然后这个是垂直着的，对吧？哎，看看，呵呵，
沿着斜面和垂直斜面分解啊，斜面和垂直斜面。然后你发现这个角等于这个角，然后这个是90度啊，这也是90度，所以这个角就等于这个角。所以它分解完之后，就是这个挪过来，就这样式的，这个 G 就等于这块然后这块是30、60，不是这个符号，然后这是90减这个符号，然后用三角函数对能求出来这个和这个。你看这个它是这块就是你给它就是先做一个这个平线，再做一条这个平线，然后就这个直角导出来这个，因为这俩都是最大的是直角，然后减去这个都一样，然后就能做出来这样式的。好了，完事儿，拜拜。